老公每个晚上都会打呼但是因为我老公他就是英国人嘛，他就是很大只，然后我之前有听过说，就是体重比较重的人好像就是比较容易会打呼，对，所以他晚上睡觉的时候，他如果先睡着的话，他就开始打呼，我就会看他这样子，我就会有点担心说会不会一下呼不到气来，所以他打呼到一半，我就把他叫醒说，哎，你在打呼了，对你注意一下，然后他翻个身，好像又比较不会打呼我老公之前就是下班的时候，因为都是半夜12点，我一开始会觉得是不是因为他工作太累的关系，因为有人说太累也会打呼，对，他每次打呼的那个分贝真的高到都小孩都会把他吵醒，然后都会哭醒啊。而且我觉得他更可怕的是，我觉得打呼就算，他有一个很可怕让人家害怕的是，他有时候打呼一吸气，哎，怎么没听到声音呢？他会突然大一声，对，会这样，他就然后就停，就才换气。所以我每次我都会很紧张，会觉得打呼，我觉得他打呼很吵，其实自己也习惯了。可是我觉得他如果突然安静的时候，我反而会害怕。有时候真的就是对，手会放在他鼻子这边，看他是不是还有没有在呼吸。可是打呼怎么会跟心血管疾病有关系？但我们刚才提到说，如果你躺着会喘的人，你心脏不好。对，但是打呼不是你心脏不好。这是不一样。那打呼它是叫做呼吸中止症，可是像长期的呼吸中止症会影响，会造成你心脏的缺氧，懂吗？所以打呼的病人基本上他因为打呼的过程中，他的血氧是不够的，对他的睡眠品质有影响，对他的心脏会有影响，所以不是心脏不好会造成打呼，是打呼久了呢会造成你心脏出问题。那这是属于呼吸中止